你好先生，你好太太，我要自我介绍，我的名字叫莉莉安迪，我今年23岁，我的身高153公分，我的体重75公斤，我的学历高中毕业，我住在惠州，我结婚了，我有一个女孩1岁，我从印尼西爪哇来的，我以前在雅加达工作2年，照顾阿公、半身、白背、按摩、刮尿、不洗澡、围着饭、围着腰、做假设、扫地、拖地、洗衣服、当衣服、煮饭、煮菜。我喜欢照顾小孩、阿公、阿妈。我希望先生太太给我在香港工作，我会好好工作。自我介绍完毕，谢谢先生，谢谢太太。